准备进行上菜的一个动作。那这边呢，也正式的宣布我们的晚宴时光正式开始，掌声欢迎！上菜喽！好吃的料理伴随着我们今天晚上相当热情的一个气氛。好，希望大家呢，在我们这个迟来的中秋晚宴一样可以感受到非常美好。让你是成流水，把闹事当作一场送不醉，明日等着美梦才能装着纵横的伤悲，请与我举起杯，跟往事干杯，请与我举起杯，跟往事干杯。还好啊，不过我看到好像已经陆陆续续有很多朋友点播歌曲。没错，哎呀，我们把时间留给大家，然后我们现在我可以疯狂大胆的飞行，寻找生命的奇迹。我可以用心拥抱让你的呼吸。我可以追逐青春的梦想，不管多远的距离，和世界做邻居。我可以。在大家今天的旅程的最后一站，除了有我们这个美味的日式料理餐厅啊，为大家呢来提供今天晚上所有的美味佳肴之外，当然舞台上呢还有好听的歌曲，还有我们的这个100万音响哦 KTV， 渐渐的这个点歌呢开始踊跃起来了。有想要点播歌曲的朋友，赶快趁现在还没有堆积如山的时候，赶快来点播哦，不然待会可能会唱不到歌哦。我怕你等一下预言成真啊，真的会哦。因为今天餐叙时间有限了，所以呢，这个点歌单是台风天，飞机延误，堆积如山，好，开玩笑嘛，堆积如山了，所以大家呢，把握我们今天晚上这个美好的时光，有想要唱歌的朋友，可以赶快来翻开一下自己的口袋歌单好了。这是我少年的我，我有我像这港的台湾佬。地球不再转动，春夏秋冬不再变换，那花草树木全部凋残，我爱是不能分散，不能分散，你的笑容是我今生最大的眷恋。当我们红尘作伴，或笑笑洒洒。